好，现在要用 MRU 来测试 MicroBit 跟 Scratch 中间的连线。那我们采用的程式是蔡嘉伦老师写的中介程式。啊，首先我们把中介程式执行起来，然后开启范例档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首先要知道我们的 MicroBit 连线到哪一个 COM/PORT，所以我们在事件里开始的时候，先讲我们要连线到哪一个 COM/PORT。那我们在更多积木这边可以看到，连线成功的时候，这边会是绿灯。好，那我们现在 MicroBit 上面是一个爱心，不是 Hello。那我们用的是这一个 MRU 的板子，好，MRU 的板子。我们执行，刚开始的时候，它会先断线，大概等个1至2秒钟，它会重新再连回来。会变成绿灯，好，这个时候已经看到它输出 hello，再执行一次，好，就有了。那我们如果要改成其他的，我们可以把其他的积木好，我们把 hello 改成 happy。然后我们要让在它 happy 显示完，再显示一个英文字母，叫 CC 的 C。好，我们这就是一个简单的测试。好，有一个 C 出来了。那如果我们希望它等久一点，在积木上再等一下。这是一个笑脸，然后再按一个 C，等1秒钟之后再按一个 C，这样就可以完成我们的测试，在 Pi 上面执行 Scratch 跟 MicroBit，采用中介程式去连线，而不是把档案烧录到 MicroBit 上面去。